我一直很好奇人为什么会打呼噜呢？其实关键就在于舌头，它在睡觉时会向后塌陷并挤压到气道，当空气通过这条变窄的气道时，就会带动周围的软组织疯狂震动，而震动产生的声音便是我们听到的呼噜声。但有时气道也可能会被堵死，这时空气无法进入，呼噜声也就立刻停止，这时大脑就会触发保护机制，你会短暂惊醒，甚至是咳嗽，不然就活活憋死了。通常胖子更容易打呼噜，因为胖子的脂肪更多，自然就更容易挤压到气道。